车从外线道突然冲向内线，撞上分隔道，整台车360度翻转一圈，男子从驾驶座喷飞车外，重摔趴倒在地。时间往前推，其实货车驾驶是偷车贼，为了躲避追捕和警方展开追逐战。驾驶沿丰市路东关往古关方向逃逸，警方在后面穷追猛追，终于在东市将人逮捕。男子身体多处擦挫伤，没有大碍。据了解，这名51岁驾驶本身没有工作，偶然发现货车门没锁，想偷来当代步车，没想到才过一个小时就被逮到。驾驶啊，也就是这个窃钱啊，做贼心虚啊，疑似车速过快啊，那因而撞击到安全岛啊。同样车祸，这次掉下车外的不是人，而是铁柱。半连接车在路口大回转时，车上3柱重达15公吨的铁条瞬间掉落，滚到路中央。周围驾驶纷纷急刹，因为被砸到可不是开玩笑的。现场出动拖吊车将铁柱移除，西滨北上侧边车道因此封闭80分钟。装载货物不稳妥，处罚新台币3000元以上18000元以下罚锾。初步了解，事发现场附近正在施作桥梁工程，半连接车载运的铁柱要前往工地，结果没有捆绑好，导致铁柱掉落，好险当下没有砸到人车，否则后果难以想象。记者台中苗栗综合报道。